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潇洒的人类。有几位朋友呀，总问我一些关于小鸟断奶和亲人的办法，让我讲的详细一点。既然都这么认真，那我就也认真出一篇教程。我发现养小型鹦鹉的人还是很多的，所以今天我们主要就来讲小型鸟。我记得在我前几个视频里犯了一个很严重的错误，还好有好心的朋友给我提了出来。我首先在这里给大家道个歉，我这个失误可能会对有些人造成认知上的错误，那就是牡丹的头类和面类，它俩根本不是一个品种。就相当于马和驴一样，虽然外形酷似，也能繁殖下一代，它们都是牡丹鹦鹉属的，但不是一个种。感谢你们为我指正。所以呢，大家在饲养牡丹鹦鹉之前啊，一定要确定你要养的是什么品种。国内目前面类比较多，但是也有些无良商家把名字搞得让新手玩家分不清楚。还好目前国内就头类和面类两种，其他可能有，但是我没见过。其实分辨很简单，最方便的方法就是你直接问卖家，这个他应该不会骗你。如果要自己再次确认的话，你不用管他叫多么高大上的名字，你只用看他的眼睛是否戴了眼镜儿。这个很明显，你不用担心看不出来。这里听我多说两句，我发表一下我的个人意见，一定要选自己一眼看中的那一只，不要让外界因素干扰。我朋友就是手养了一只绿桃，和鸟的感情非常好，越养越有意思。不要听别人给的瞎建议啊，就是什么你选这个品种不行了，没有那个品相好了，这些都是一些不负责任的话，很多时候都是卖家炒作。玩宠物不应该有鄙视链存在，对吧？我已经把身边朋友的思维掰扯过来了。你们又不是卖鸟的，既然养，咱养个自己喜欢的，不能因为贵所以爱，对吧？那你把钞票放在鸟笼子里养，岂不是更好？有的人养鹦鹉就是为了它讲话，这个可以理解。有的人养鹦鹉就是为了差心慌，啥品种也不重要。最害怕的一种人啊，就是一知半解，问他为啥喜欢他的鸟，他能说出一大堆理由，其实因为他的鸟贵。这种人我拉黑好几个了。前两天我送朋友了一只日银，他就问了好多问题。这些问题啊，我看群里也有好多人在讨论。一个就是断奶的问题，二就是亲人的问题。先说断奶的问题吧，我来说说我的方法，我一直用这个方法。断奶阶段多多少少都会掉些体重，但是我用的这个方法，体重掉的不是很明显，我也不算从多少天开始，这个需要你观察，哪天他开始不好好吃奶了，这一顿就不要让他吃了。这个时候呀，给奶里面加一点用水泡好的小米，然后下一顿再喂。先加一点看他什么反应，如果他直接下咽，那就证明可以开始减少奶粉了。下一顿把奶粉冲稀一点，再把提前泡好的小米加进去让他吃。这个时候需要让他饿一饿，不然还是不好好吃。当然加这个泡软的滋养丸也是可以的。再这样喂2天就可以直接给泡好的小米了，或者滋养丸。这个时候你可以试着给一点干小米，看他会不会自己去吃。如果他自己会吃，那就给一盒小米，然后放点水锻炼一下它，基本就这么断了。有的朋友有时间不想断奶也无所谓，有的小鸟就爱喝奶，我的胖子就是现在每天都还要喝。反正你们记住，吃是动物的本能和天性，人类出生的时候也没有人教过咱们用嘴吸，对吧？所以你放心，只要给到他们吃的，自己一旦会吃就不会再饿死了。好了，我们再来讨论一下亲人的问题。有2个方法供情况不同的人群选择。一就是你有足够时间的情况下，那就一直和他待在一起，包括睡觉，这个自然不用多说。另一个就是放进笼子里，从笼子里出来第一件事就是吃好吃的，吃完好吃的就和他一起玩。注意，是你陪他玩，不是让你玩他，这个很好理解吧？每天重复，不要间断，这样小鸟就会一直和你亲。要注意的是，
刚刚会飞的小鸟很容易受惊乱飞，对一些事物的好奇心也比较重，所以这个时候你也别急，这个时候下定论还太早，你只用坚持每天重复的工作就行，因为他明白你会给他好吃的，每天都会期待你给他带来惊喜。假如你的鸟不是你亲自养大的话，也用这个方法，只不过需要1个多星期连续不断的坚持，突然间的一天他就会给你惊喜。胖胖就是这样，才来的时候我需要离很远才说话，现在可以站到我身上和我说话了，这就是坚持。他们是有智商的，知道你对他好，假如你没有太多的时间陪他，又想让他亲你，那你绝对不能像我一样散养，一定要把他关进笼子里，每天定时的放他出来玩，时间长了也会形成条件反射。这更说明了我一直强调的规律，一定要有规律的去饲养、喂食、打扫卫生、陪他玩，慢慢的你就会发现他的一切行为也会变得非常有规律。还有就是大家一定要有耐心，一定要有耐心，不要放弃，终有一天他会给你惊喜的。总结一下今天的内容啊，中心思想就是坚持，不要不耐烦，毕竟他们是动物，咱们是高级生物，咱们和他们的本质区别就在于咱们会控制好自己的欲望，如果控制不好，不够自律的话，那和咸鱼有什么区别？而动物是不会控制自己的欲望，饿了就吃，你只要给吃的，他就会认为你对他好，这就是条件反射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我好像得了新冠，我们改天见，拜拜。